海螺丝追剧神器啊！最近这海螺丝卖的超好，在线下卖的超好。出头率特别高。都不用压签儿。追剧神器。生呛虾，虾馅虾。
味儿不错。一盘就是一份的量。这一点都不咸啊，微辣，不是特别辣。好吃。捞汁贡菜海肠，就是特别的爽口。收到货的时候要冷冻，吃的时候提前拿出来缓化就行。这个千万别加热啊！
麻辣蚕蛹，是真香。蛋白质过敏的宝不能吃啊。透肥。这蚕蛹哈，就是越吃越香。蚕蛹是东北过年家庭，就是几乎家家都能有这个。这块章鱼珠，虾干儿，这个虾干儿回购率哈特别高，这个，烤的干巴，你看这个肉都是一丝儿一丝儿的，这是活虾加工的。越嚼越香，这整整一大盘就是一包的量，250克啊，挺多的。这虾干特别补钙，这也是补钙佳品，就是老少皆宜啊。只要对虾不过敏的都可以吃。肉咬完都能看出来，看一丝儿丝，越嚼越香。这个收到货一定要冷冻保存啊。吃的时候拿出来缓化一会儿就好了。
越嚼越香的那种。根揪揪的，干巴的。麻辣海龙虾有黄，这个头里面也有。里面有那个虾线啊，记得摘一下。这个大家伙，真大。之前下订单哈，陆续都给发走了，还有一些没发的，就是就像你们搭配的套餐里面。就像你们搭配的那个，那个花腰子虾没有，就那个搭配套餐没发，其他的陆续都发了啊。这也是个母的，现在就是吃海龙虾的季节，特鲜，看。这有的是被我刷出来的，我就自己留着吃了。断的都被我刷出来了，这个是完整的。
老鲜甜了。麻辣偏定螺，哎呀，偏定螺现在最肥啊！肥的。吃这个螺，别着急往外转啊，慢慢的。还有2个给它吃完啊。麻辣卤骨虾。这个挺肥，满满的硬黄。这不会扒了呢？等样等样的，黄。有的里面会有虾线啊，越黄特别香。就是网上所传的洗衣粉虾，就是它的身子没有那个味道，它的头有的人吃了会感觉有，但我吃不出来。大硬黄。
麻辣牛蛙，吃不够的牛蛙。麻辣鸟背，又嫩又鲜。